国庆出游，海缸准备工作集合，马上要到国庆了，相信大家即将要出远门了。那我们的海缸有什么需要提前准备的？快来一起看看吧。首先就是补水器，确保要有足够多淡水补充。直接接肉机的可以不用管，否则要换个大一点的储水容器，不然水位下降最严重，可能导致水泵抽不上水来循环。其次是滤棉滤带这种容易堵的，但又没有防溢流设计的，长假宁可不放，也不要到时候水漫金山。再者是自动喂食机，鱼虽然饿不死，但是不规律喂食，特别小缸容易产生波动。然后就是各种滴定补充液，检查一下鱼量还够不够。使用盖反的一般问题不大，珊瑚骨消耗不快。最后建议都安装一个小米摄像头，可以随时远程查看鱼缸状态。好了，快去检查一下你的海缸吧，祝大家国庆节快乐！